你觉得自己幸福吗？你满足了吗？可能有人会觉得自己没车没房，薪水不高，存款又不多，就是觉得我什么都没有。但这是真的吗？在刚这个天地间啊，一人一人的中间，那有幸不幸之间，大家人相信吗？有的人刚一间厝的内底，刚一款的环境，确实呢也无同款呐的感觉。有的人感觉，我伫这个家庭，我真满足，我真幸福。有的人呢，刚伫这个家庭，感觉我心不平衡。我无满足，我无幸福，嘛是有啊。所以啊，幸与不幸之间，真的就是伫一念一念。所以，咱爱有正念嘛。正言法师开示：幸福与不幸福，满不满足，都是在一念之间。从每年全球的幸福调查报告也指出，幸福与物质的条件是不成正比的，却与人的心态好坏是成正比。这就是静思语所说的，一个人的快乐不是因为他拥有的多，而是因为他计较的少。人啦，不管是环境是怎么样，都是呢，心里是最重要。有的人呐，很富有，但是呢，内心啊很贫穷，永远永远呐，好像呢都填不满的心啊，所以常常会听说。啊，他心里不满呐，对，他心里不满就会有很多的烦恼，这样的烦恼呢，会惹来了许许多多的困境，自己困住了啦。所以啊，我们的心啊，要很知足，有知足的心啊，才懂得感恩啊。有了感恩的心啊，他的心就宽了，念就纯了。所以呢，心是很重要。所以真正的能快乐的人啊，那就是要看心灵的境界。法师说，心不满足，烦恼多，所以用知足感恩的心，才能够跳脱这种不满足的轮回。财富啊，不如心富哦，心哪个无足，还是呢，腹中之贫呐、啊。我们假如是心富啊，心灵富有，那就是知足人生啊。那也要地久啦，就是富有。但是呢，假如是单一的富，富有财，但是心灵永远贫乏，那这样的人生更苦难哦，患得患失啊，这呢实在是苦不堪哦。那种的烦恼呢，相信啊，患得患失会很苦的啦。所以我们假如能过了清淡生活，那靠自己的实力来做事来生活，这样呢就是最知足。那还有余力呢，还要再帮助别人，这更富有、哦、所以啊，不能只一直想说、哦、物质来享受，其实呢把物质的享受呢化为清淡的生活，
那种的脚踏实地啊，那步步踏实啊。法师说，财富不如心富，有余力去帮助人才是最幸福的人。在生活中，我也常和家人分享，我们拥有的东西很多，但是没有的东西也很多，所以呢，我不看没有的，而是感恩自己所拥有的。您又是如何让自己的心满足呢？正言法师的幸福心法，欢迎您到多用心的 FB 来留言分享。我是美兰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